肥肥。快用学到的字打败精灵吧！轮到我们了。这是你的石头精灵，敌人在这里，快点点他。石头剪刀布，你赢了。快去抓精灵吧。开始答题。手，手。肥肥，点点这里，把小精灵放到岛上吧。快把小精灵放上去吧，肥肥！哇哦哇哦耶！谢谢你送我回家，但是还有好多精灵小伙伴没有回来哦，和我去看看吧。山海经上，山海经下，十二生肖，春、夏。秋、冬、冬、南、西、北、奇珍、异兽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找回其他小精灵吧。新的礼物盒里会是什么呢？新字学习一。小滴答要带你认识一群和数量有关的汉字宝宝，快跟我去看看吧。一，一字就像一根玉米，小精灵肚子饿了，我们一起来烤玉米吧。一，一，一，刷上烧烤酱会更好吃哦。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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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喷喷的食物烤好了，把烤串喂给小精灵吧。一，一，一。一根玉米可以变出好多爆米花，一字就像一根玉米棒，这个字就是一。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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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，一个人。小精灵的礼盒打不开了，一起来写汉字帮他吧。一，横。一，谢谢你，小精灵好开心呀。